自从公布了首批影像，韦伯后续的数据和一些其他照片也陆陆续续放了出来。比如最新的这张木星照片，它来自一位业余天文学家之手。作者通过韦伯的公共数据档案库独自完成了数据处理，并转化成了图像。不过今天我们要介绍的并不是它，而是韦伯在六月份拍摄的一组新的深场照片。其中这张照片是由韦伯近红外相机拍摄的，也是目前覆盖范围最广的深场照片，覆盖天区是之前那张深场照片的8倍。该组照片来源于宇宙演化早期发布科学调查项目，简称 CERS 项目。他们主要研究高红移天体和早期宇宙，比如宇宙在电离时期星系的风度如何，这些星系的物理性质有什么特点，第一批恒星是怎么出现的，以及超大质量黑洞是如何形成的等等。我们知道，要研究宇宙早期，我们需要看到尽量远的地方，而越远的地方对应天球的视野面积就越广，相当于天球扩大了嘛。你想想，一个半径上百亿光年的球体，它的表面积得有多大？面对如此广阔的区域，想全部都看一遍显然不现实，而且分辨率也达不到那么高。好在基于各项同性的宇宙学原理，我们可以选取其中一小块做代表来粗略的看一看。 CERS 项目选择观测的天区大概只有100平方弧分，不到整个天球的千万分之七。不过说它小吧，其实已经不小了，它的视野几乎是当年哈勃超声场的100倍。要知道，在小小的哈勃超声场中，我们能看到的星系就已经成千上万。该项目打算通过两期计划，共计60多个小时的观测时间，来完成对这片天区的观测。目前六月份的第一期拍摄任务已经完成，第二期预计在今年年底完成。通过德克萨斯高级计算中心的超级计算机处理，这第一批数据的初始图像已经渲染出来。面对这张有史以来最宽广的深场照片，研究人员甚至需要将其投放到巨大的拼接电视墙上才方便浏览。这张照片由690张单独图像拼接而成，拍摄的天区位于北斗七星勺柄的位置，图像中包含了密密麻麻的各种天体，除了那些带星芒的是位于银河系内的前进恒星外，其余亮点都是遥远的河外星系。由于宇宙膨胀导致的红移现象，越蓝越亮的星系距离我们越近，越红越暗的星系离我们越远。所以要想看到最古老最遥远的星系长什么样，我们就要找那些又红又暗的小不点，比如这里的这个十分不起眼的小红点。这么小而且这么红，它的红移肯定相当大。果不其然，研究人员通过光谱分析后发现，这应该是一个红移高达14的遥远星系。要知道，红移大于 1.67， 星系的退行速度，也就是它们远离我们的速度，就已经超过了光速。可想而知，红移14是个什么概念？那是刚刚大爆炸后 2.9 亿年的景象。先前哈勃时代已确认的最高红移天体是 GNZ11， 红移值是11。虽然前不久有几个红移12、13的被提出，不过貌似都还没有最终确认。这主要因为先前我们的观测仍然局限在中低红移部分，所以对于红移大于3的星系确认起来就已经比较困难。即使通过一些地面近红外和亚毫米波段的望远镜辅助，我们得到的谱线仍然是不完整的，所以存在很大不确定性。但是自从韦伯望远镜上任以来，凭借出色的红外能力及高精度光谱仪，高红移天体已经变得不再难觅。这颗红移14的天体还远不是韦伯的能力极限，未来还会有更多更古老的天体等待着被发现。对了，最近网上出现一些韦伯证实大爆炸没有发生过的言论。带起这次话题的是一位美国科普作家埃里克·莱纳，一名坚定的反大爆炸人士。关于这个事儿，今天先不扯太远，下回专门做一期来说说。除了那些高红移天体，这张照片由于视野极广，天文学家还注意到了一些有意思的天体。比如这个青蓝色的漩涡星系，它的红移只有 0.16， 所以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它的螺旋外形，甚至在它的盘面上我们还能看到一些小的亮点，那些是由星系中大量恒星构成的星团。这里是一个偏红的星系，所以它应该要比刚才那个星系离我们远得多。从外形和亮度上看，它似乎是一个巨大的椭圆星系。有意思的是，图像中在它后面还跟着一连串的小星系，就像是鸭妈妈领着一群小鸭子。这几个星系就更红了，距离应该又远了一些，它们似乎是一组相互作用星系，也就是正在发生碰撞的星系。可以看出，其中一个星系已经被撕扯得严重变形。这里的两个漩涡星系也正在发生碰撞，从个头上看，两者应该势均力敌，将来它们有可能会合并成一个椭圆星系。
就像未来我们银河系和仙女座星系的命运那样。有意思的是，在其中一个星系的边缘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小亮点，它其实是一颗大质量恒星刚刚经历了爆炸从而形成的超新星。这个星系结构十分清晰，很明显是一个漩涡星系。相较于刚才第一个青蓝色的星系，这个星系明显要红一些，所以它肯定会远一些。虽然更远，但是我们依然可以看清它的样貌，比如它那清晰的旋臂结构。以上这些还只是韦伯近红外相机拍摄的图像，它携带的中红外相机虽然市场小一些，但可以探测到宇宙更深处波长更长的光线。比如这张就是同样拍摄于6月份的中红外影像，相较于近红外影像，波长更长的中红外影像成像会模糊一些，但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如果你看看之前斯皮策望远镜拍摄的画面，你就知道韦伯有多厉害了。这三张照片拍摄的是同一片天区，左右两张是斯皮策望远镜拍的，中间这张是韦伯望远镜拍的。可以明显看出，虽然都是主打红外波段，韦伯在分辨率和灵敏度方面有着巨大的优势，它使得我们可以看清以前从未看清过的诸多细节。最后顺带说下，对于利用韦伯望远镜研究宇宙演化早期，其实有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先说坏消息，为了研究宇宙演化早期，我们最好能看到宇宙第一批天体发出的光，也就是之前说过的第三星族恒星。可是作为宇宙第一批恒星，第三星族恒星它们的红移值可能会高达20到25，这远远超过了韦伯的能力极限。不过好消息是，虽然韦伯能力有限，但我们有机会通过其他方式来弥补，比如强引力透镜效应。星系团巨大的引力可以扭曲其后方天体的光线，因此它可以被用来当作放大镜，把背景天体的亮度提高几十甚至上百倍。虽然图像会被扭曲，就像首张深长照片中那些被拉成弧线的天体，但它不影响我们对其光谱的分析，所以理论上韦伯仍有发现第三星族恒星的可能性。好了，这里是林武说宇宙，通俗易懂聊宇宙，下期见，拜拜。